一根小树枝落到了雌性猫头鹰的身上，原来是一只寒鸦正在用可耻的手段想要驱赶巢穴的主人，从而据为己有。猫头鹰夫妇养育了四只小猫头鹰，雌性猫头鹰紧紧地护住幼鸟，寒鸦继续衔来树枝不停地投放到猫头鹰的巢穴，这是他们一贯的做法，往其他鸟内的巢穴投放树枝树叶等东西，希望能赶走对方，然后自己搬进去。雌性猫头鹰对于寒鸦的做法却是无可奈何，它不得不顾虑自己的孩子，一旦它离开或者移除树枝，幼鸟就可能受到伤害。寒鸦夫妇还在巢穴外徘徊，他们暂时停了下来，雌性猫头鹰也得到休息的时间，希望寒鸦会放弃这里，我们也会持续关注。